一开始是觉得哇，好奇怪的感觉，慢慢的去接受，就发现以前自己是有羞耻的，我很不好意怕别思。人这样说我，就是会觉得很不好意思。对，这个是我很多很多年的一个困扰。所以那个是我觉得可能是我小时候，对，或者说我上学的时候，我觉得最尴尬、最羞耻的事情。大家好，欢迎来到小瓜 Chinese 的播客。今天呢，我们三个，范范、魏轩和我志飞，我们要聊一聊什么事情让我们觉得羞耻。好，对，魏轩，你可不可以跟大家说一说羞耻的意思？羞耻就是你做这件事情，或者你说一个话，就是有一个事情会让你觉得很丢脸，让你觉得很尴尬。对，所以我们会说让你羞耻的事情。对，对，有点不好意思。有点不好意思，是的，很难想象，会让魏轩羞耻的事情，因为我平时没有见你羞耻过，我感觉。对，那我们先说一说，工作中吧，你觉得发生什么会让你觉得羞耻？魏轩，我觉得，在中国的企业文化，就是在中国的公司文化里面，有一个事情大家会觉得很羞耻，就是请假。请假的意思就是你跟你的老板，你跟你的领导说，今天我有事情，或者今天我生病了，我不可以去上班。对，这个是请假。大部分的中国人都有请假羞耻。你是其中一个吗？我以前真的是，因为我觉得好像如果我请假了，那我的工作谁来做？可能会有我的同事来做。那如果我的同事太忙了，他没有时间做，那可能别的同事要等一等，等我回来做这个工作。所以我在觉得就是好像我在给别人添麻烦，然后我就会觉得很羞耻。对，所以在中国，如果你想请假，你跟你的领导，你想说我今天生病了，我不能去，不够，你要说很具体，比如对不起，领导，我今天生病了，我发烧了，我现在在医院，我可能今天不能去上班了。明白。然后，中国的很多的领导，他们也会有职场 PUA。这个是什么意思？这个就是领导他会说一些让你很不舒服的话，让你觉得我不应该请假。虽然这个是写在我的合同里的，这个是我应该有的东西，可是如果我请假，如果我休息，我觉得很不好意思。这个是职场 PUA。我感觉跟西班牙非常不一样。我在西班牙有过一段非常短的工作经历，我很快就知道，在那里请假你不需要给原因，因为这个是你的权利，你就跟老板说我什么时候要提前请假，谢谢就可以了，完全不一样。哇，这太自由了吧？权利对呀，就是这个可能是，可能是很多中国人不敢想的事情，尤其是中国的公司很难，就是你说出请假这个事情就很难。我可以给你们举一个例子，就是我之前在阿根廷工作的时候呢，是一个国企，然后因为大家都在国外工作，所以如果你从阿根廷回中国，那你要有机票钱，对吧？公司要给你花这个机票钱。所以我们当时的领导他就想，我一定要想一个办法，让你们回国的时间越晚越好。比如可能你6个月你就可以回家了，
但是领导说，这个最近的工作很忙，你晚一点吧，你8个月你再回去。然后可能到8个月的时候，我们领导说，哎，你要不再坚持坚持，再坚持4个月，你就工作1年了，然后你可以有更多的钱。哇，所以这个是我们领导他想说的话。那很多的同事他说，我不想工作这么长时间，我想回家。对，比如我爸爸妈妈很老了，然后他们需要孩子照顾他们，或者我有很小很小的宝宝，然后我老婆一个人照顾他很辛苦，所以我想回去帮他。对，或者就是我自己身体不太好，那我想回国看病。可是那个领导他有很多很多的原因可以拒绝你。他很有经验，所以对，所以每一个想要请假回家的人都要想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原因，一个别人拒绝不了的原因才能回国。太难了。对，真的很难，不容易。范范有请假羞耻吗？我觉得我好像没怎么请过假，因为前2天我跟魏轩还录了一个播客，说我们在中国的工作经历。我差不多可能每天工作，多少个小时呀？24减6，18个小时。18个小时。对，我差不多工作18个小时。也很累，但是我没有请过假，因为我觉得这个工作就是我的工作，然后好像别人也帮不了我。对，我请假以后，我会觉得今天我有很多工作要做，没有做，那明天我再去做的话，我可能有更多的工作，我就有更多的压力，所以就算我生病的话，我也不会请假。所以我没有这个问题。范范有什么别的羞耻吗？工作上的？我觉得有，工作上的就是，可能比如说找领导办事儿，或者是送礼，有一点羞耻的感觉。对，因为你给领导送礼的话，你需要想很多，就是你需要考虑这个，你礼物的价格，然后是多少钱的比较合适，然后你送礼的理由是什么？这个也需要好好想一想，因为你没有理由的话，别人会觉得你是拍领导的马屁，就是你是那种很喜欢拍马屁的人，想让领导喜欢你，然后不努力工作也可以。对，你是因为什么原因送礼的呢？其实就是在中国有这样的一个文化吧，就是一般可能过年或者过节的时候，可能要给领导送礼。当然你不送也可以，但是如果你的同事都偷偷的送礼了，如果你没有送，你们想一想这个后果。对，就是领导会觉得，他好像不太懂事儿的感觉。对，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就是比如说，我找了新的工作，有可能我需要之前的领导给我写推荐信啊，或者他帮我写一个什么证明之类的东西，就是我提前想到这一点。但是我是那种特别害怕麻烦别人的人，就是我很不喜欢找别人帮我什么，就帮我办事儿。所以呢，如果我找人帮我办事儿，我会觉得非常的羞耻。那我就想到了一个办法，那可能平时的时候我可以送他一些礼物，这样的话我之前做一些铺垫，那我在找他的时候，他可能不会觉得我们平时也不怎么没有很好的关系，你找我我不想帮你，所以他可能也不好意思拒绝我。然后我在找他办事儿的时候呢，我也不会觉得非常的尴尬，或者我张不开这个嘴。范范，你不太适合换工作，因为你又不喜欢求人，又不喜欢送礼，这2件事情都得一块儿。我觉得不是一块儿的，
就是这个送礼的东西是你需要提前去做，提前去打基础的东西。就是你有事儿你找别人，然后你找别人的时候你去送礼，我会觉得不太好。对对，对，所以我一般会提前送，可能不是送一次，有可能也不是什么就是很贵重的礼物。比如说，我的老家，在农村，在东北的农村。那农村春天的时候，山上有很多山菜，可能他没有吃过，我会从家里边买一些这样的东西寄给他。或者是家里的那边土特产，就是能表达你的心意，但是也不是很贵的东西，可能多送几次，他就会觉得，哎，他心里惦记着我，想着我。对，所以我以后如果有事情找他的时候，他就很快会回复，哦，没问题，好的。在中国工作，对，就是要考虑很多这样子的事情。对，中国的职场范范很聪明。对，还可以吧。所以好像我工作过的领导都特别喜欢我，他们觉得我工作很努力，然后也很优秀，而且对，也比较懂事。对，因为你会给他们送礼，而且是他们喜欢的东西。对，是的。对，我觉得但是我一般不会送特别贵的。对，我觉得不只是因为这个，因为我们也很喜欢你啊，但是就是因为你的性格，然后你的沟通还有你都很好啊，你就是很优秀的一个人呢，范范。谢谢。好，我来说一说我自己，可能会在工作上有一点请假羞耻，因为最近你们知道我在休假，就是放比较长的假。对我来说，放假这个词我就马上，我没有，我以前我都是我没有放假，我离开工作是因为我要去学习这个，就是我不想要休息，或者是我觉得休息就是有一点愧疚感，可能也是跟我从小的这个教育有关吧，所以就没有办法非常非常放松。所以这次的休假就是开始跟大家说，我在放假啊，或者有人在问我我没有在工作。一开始是觉得哇，好奇怪的感觉，慢慢的去接受，就发现以前自己是有羞耻的。或者比如说这段时间魏轩来找我聊天，他可能只是想知道我最近怎么样，我马上就会想，我需要告诉魏轩我做了什么。我会想不要让魏轩觉得我这段时间很懒，什么都没有做，准备一个报告。对1、2、3、4，我做了这些对，魏轩有没有发现？有。就是给我发语音消息，然后要汇报一下，我在西班牙做了什么，我去深圳做了什么，我在上海我见了谁，我觉得什么，我觉得这个报告写得很好，很清楚。对，我最喜欢写报告了，很棒。我要问一问你们啊，你们的生活中呢，有没有让你羞耻的事情？比如说你们都是女孩子，对吧？我们对我们的身体的一些变化，或者现在的身体啊、身材啊，或者是你的性格和人之间的关系，或者是你对自己有没有一些什么期待，可能自己没有达到，然后觉得羞耻。那我先问一下魏轩，你有吗？有，一个是小时候的，然后一个是现在的事情。小时候那个时候是刚长大，然后呢来月经，那个时候就觉得很麻烦，因为每天要骑自行车去上学，然后呢我就特别担心那个血会流出来。对，然后尤其是夏天的时候我觉得简直就是我一直在想这件事情，因为我怕那个血会出来，然后裤子上会看到，所以我每次我走过一个玻璃的旁边，我都会看一看有没有
然后如果和别的女同学走在一起，我们会说，哎，你帮我去我后面看一下有没有血。我也是，真的对看到了自己。对，可是这个事情就是真实的发生过一次。那个次我觉得简直是太可怕了。那次呢，是因为一般是2个课中间我们会休息10分钟，可是那次休息10分钟，我没有去上厕所，我没有去卫生间，因为上一节课的老师他讲的时间很长，所以中间没有休息的时间，就直接开始了下一节课，就是2个课是连着的，所以发生一件很可怕的事情，就是我的血很多，我可以感觉到就是我的血流出来了哦，然后那天我穿的是蓝色的裤子，我很清楚的知道，如果我出去，一定会有人看到我的血。哇，怎么办？我没有带别的裤子。然后那天是最后一节课，就是下了这个课，大家都要回家。所以很多学生都是很着急，一下课他们就跑出去。所以我基本上第2节课的时候，我就没有在听老师在说什么，我一直在想我应该怎么办。我也没有手机，我没有办法给我妈妈打电话说，哎，你帮我送裤子过来。然后我也没有办法和我的同学说，因为他们会看到，所以我想怎么办？然后我想的最后的一个办法就是，我一定要第一个冲出去，我一定要是第一个跑出去的人。所以那天那个下课的铃叮铃铃铃铃响叮的时候，老师还没有下课，然后我就举手，我说老师，我要上厕所。然后老师说好吧，你走吧。然后我拿起我的书包，唰的一下我就冲出去。我可以听到就是别的班的同学在下课，然后他们出来的声音，所以我觉得那次一定是我人生里面跑得最快的一次，我就赶紧跑，赶紧跑。我就在想，我一定不要让别人看到我裤子上的血。然后我就出去，我就骑自行车。那一次非常巧，就是我流很多血，我能感觉到就是那个血它透过我的裤子，然后那个自行车上面是有一个垫子的，我能感觉到那个垫子也湿了。哇，很多血。对，而且是冬天。天哪！然后我在想，我一定要快一点。然后我回家以后，我赶紧上楼，然后我把那个自行车上面的垫子也拿下来。回家我做的第一件事情是赶紧把裤子脱掉，然后洗干净。然后我再看我的裤子的时候，后面就是差不多有这么大一片都是我的血。然后我就赶紧洗裤子，洗那个自行车垫。所以那个是我觉得可能是我小时候，对，或者说我上学的时候，我觉得最尴尬最羞耻的事情。就是到现在我可能有的时候我也会担心，就是那个血不会出来吧，我会叫我老公等一下帮我看一下有没有血。很重要的你的老公的工作。还有什么？还有另外一件让你羞耻的是什么？以前没有，就是生孩子以后。其实我觉得从小到大我跟我妈妈的关系都特别好，但是生孩子以后，就是我觉得我有很大的压力，然后我想陪她，然后但是她很小，所以有的时候我跟她说话她听不懂我在说什么，所以我又不能对我女儿生气，我也不能喊她，那可是我心里面又有很多的负面的不好的情绪。然后我一般就是我会对我老公生气，对我妈妈生气。但是白天的时候我老公他上班，他不在家，所以我妈妈就成了最直接的那个受伤害的人。所以我觉得从小到大我很想就是成为我妈妈的骄傲，但是我就觉得每次我跟她生完气，我跟她吵完架以后，我就觉得很羞耻，就是你不是你想的那个样子，你没有成为妈妈的骄傲，反而相反的，你成为了你伤害她的那个人。
所以有的时候我会对自己感觉到很羞耻。对，明白。那你的妈妈呢？你有告诉她吗？然后她会有什么样的反应？我妈妈其实她没有很多反应，我跟她生完气，然后过一会儿我冷静了，然后我去跟她道歉，我说对不起，其实我不是那个意思。然后我妈妈就会说，我知道，我明白，你就是需要多休息。然后她说完以后，我就在那里哭，我觉得太不应该了，真的不应该。对，你你妈妈真是太好了。对，她真的很好，就是她非常的理解我。所以我现在我每次的想起那个时候，现在我女儿大一点了，我觉得好很多，但是可能她1岁以前就是压力真的很大。然后我想到我跟我妈妈生气的那些瞬间，那些时候，我真的是觉得太不应该了，真的不应该。可是那个时候好像我有一点不认识我自己，就是我很难控制自己的感觉。对，魏轩，我觉得这个不是你自己的问题，很多人都有这样的问题，就是压力很大的时候，然后你有情绪的时候，你不能跟同事发脾气，你不能跟朋友发脾气，你可能就是跟自己最亲近的人。很多人都是跟自己的父母就没那么有耐心，然后他们会跟父母发情绪，对，发脾气，然后会跟老公啊，会跟男朋友发脾气。我觉得我也差不多。就是我男朋友是我的情绪垃圾桶。对，我妈也是，但是因为她自己的原因，就是她一句话说很多遍，我实在太烦了，我一直在忍，然后我实在忍不了的时候，我也会跟她发脾气。所以魏轩，我觉得这个不是你的一个人的问题，很多人是这样的。可是你们知道吗？就是我没有当妈妈之前，我一直是我妈妈的女儿，就是她一直在照顾我。然后我突然发现，我当妈妈以后，我要想很多很多很多事情。比如我女儿生病的时候，她就总是想让我抱抱她。然后那一天，我问我妈妈，就是我小的时候生病的时候，你也是这样抱我吗？我妈妈说对呀，就是你一直哭，我就是一个晚上我一直抱着你。天哪，你们懂那种感觉吗？就是我觉得我为什么要这样，我为什么要这样对你？对，所以我会觉得真的我很对不起他，很不好意思。明白。所以我能做的就是现在跟我妈妈关系更好一点，经常跟她聊天。是的，我觉得当妈妈，你经历很多事情，同时你的身体也有一些荷尔蒙啊，也是比较乱，再加上真的是一个压力很大的事情，你就其实是一个正常人。你妈妈经历过，所以她都已经觉得这个我以前也是这样，可能她是这样想，就理解。对，她说没问题，你就是需要多休息，我知道。她就是哇。太好了吧。好。范范呢？你在生活中有没有让你羞耻的事情？我小时候有一件特别羞耻的事情，就是刚才魏轩提到这个月经的事情。我记得小学的时候，我是我们班第一个来月经的女生。然后呢，就是我那个时候我长得会比别人快一点。所以那个时候就是胸会比别人大一些，然后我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别的女生人家都是平平的就很好看，然后我就穿衣服我就觉得我很不好意思穿紧一点的衣服，所以我就都穿很大的衣服，很松的衣服，我不想让别人看到我身体的一些变化。对，后来上初中的以后呢，我也是就是发育的比较快的，就看起来胸比较大，然后我就很担心我们班的男生，他们可能不在我面前说，有可能他们在他们男生在一起的时候会说你看范范的那个胸很大呀什么的，我很怕别人这样说我，就是会觉得很不好意思。对，这个是我很多很多年的一个困扰。我就是很
害怕穿紧身的衣服，然后都会觉得很不好意思。你呢？志飞，你有没有这样的困扰？那我当然有啊，我的这个困扰到现在还有。我小的时候没有说胸部很大，但是也算是比较大吧。然后那个时候我走在路上，我就是很自信嘛。就小的时候，小孩子走路也是这样子的，就会有一个坏叔叔，他就是说啊，你的胸怎么这么大？那个时候我是一个小孩子，我就觉得发生了什么？那就是这个人是个变态。我开始对自己的胸部觉得，为什么我是这样子的？我不喜欢这样子的身体的变化，不想要这么大的胸部，或者别人看到我的时候，他们会想的一些事情，然后我就觉得很不舒服嘛。慢慢的，我开始这样走路，就是你知道吗？这样子走路，可能想把它藏起来。对，所以我的背，我觉得现在我在训练自己，就是可以这样子走路，这样子坐着。出国了之后呢，我就发现他们的胸部比我大很多，我就好很多了。就是我就是一个很普通的人，没有人看我，没有人觉得我的胸部怎么样。但是魏轩知道我们一起做社交媒体，那社交媒体有时候不小心穿的衣服，我没有想太多，然后你可以看到你的胸部一点点，因为或者夏天很热，或者我就是喜欢这样子的衣服，我喜欢，我高兴。对，那可能会有很多评论就会说你的胸部怎么样啊？我想要摸一下，或者是各种各样的关于我的胸部的评论，到现在都是这样子。就是我非常喜欢我的胸部，可是又带来一些麻烦和挑战。我觉得我这个困扰是到大学就结束了，因为大学以后我发现这个不是一件应该羞耻的事情。你的身材很好，你应该很开心很高兴。然后大学以后我的室友他们就说范范你身材很好，然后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还蛮开心的。对，然后但是现在的话我也不太喜欢穿那种，就不经常穿那种特别显身材的衣服，因为我觉得你看一些模特啊，他们都是那个胸很小的那种很平的，我说看起来穿衣服很高级。对，我懂。对，所以现在我就想办法可以让我的胸看起来小一点，然后穿衣服看起来好看一点。但是我觉得胸很大也是很美的，就是很多国家的人，一些比如说之前我的一些非洲的学生，我会觉得哇，她的身材真的非常的美，所以这个不需要感到羞耻的事情。对，我觉得女孩就是会这样子，因为我们的身体发育了就有很大的变化。我们可能没有，但是有些人可能会因为自己的屁股、臀部，或者是自己的身高、自己的曲线想很多。真的，对，就是志飞你说这个我想起来了，我也因为自己的身高觉得就是有一点羞耻，但没有羞耻那么严重啊。我觉得小时候稍微有一点自卑的感觉吧，就是又圆圆的，然后又比较矮，所以我会觉得如果我喜欢这个男生，我也不敢告诉他。那我们两个是一样的，我们小时候都是圆圆的，比较矮的，然后胸部发育比较早的，所以我们的问题都很像。我想一下我的羞耻，我也不会觉得自己不生孩子羞耻，或者如果我没有男朋友我也不会羞耻，或者我的身体我可能觉得自己变胖了，就觉得有一点生气，但是最近有在很努力的运动，然后吃的注意一些，所以范范说我瘦了。真的瘦了。你可能是第一个回中国然后瘦的人，大部分的人回中国都会长胖。对，会吃一直吃。
对对对，我对，在中国，我就想着因为我第一次是这样想的，就是我吃不完的这么多好吃的，所以如果我每天能吃到一点点我喜欢吃的就好了。所以你就这个吃一点，那个吃一点，这个也吃一点，那个吃一点，是的，吃很多。我刚才想到一个，就是你们说到胸部嘛，就是我上次跟 Casey 聊天的时候就说，很多女性就是结婚生孩子之前，就胸部是很挺的，然后生完孩子以后，因为你要给她喂奶，然后她的胸就会垂，就会下来。其实我在生孩子之前，我有问过我老公这个问题，就是你有没有想过，可能我生完孩子以后，我的胸，生完孩子之前我的胸在这儿，然后生完孩子以后我的胸在这里，到这儿。对，然后他说啊，真的吗？会这样吗？我说对啊，那你到那个时候你会不会觉得很丑？他说没有哎，我觉得哇，好神奇啊！你的老公他就觉得哇，这个是科学，这个人体的身体好有意思。对，他会觉得哦，原来这身体是会变的，很神奇的事情。然后是真的，就是生完孩子以后，就是你的杯会变大。我觉得我的杯就是变大了一个杯，然后呢，可能也会往下走一点。但是我没有因为这个事情羞耻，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正常的事情。是一个你作为妈妈一定会经历的一个阶段，这个就是你成为妈妈最好的一个见证，一个证据。所以我觉得，这个过程很好。生孩子也让我变得更完整。哇，维轩心态好积极，好正面。不然呢？我们要向你学习。想回不去了，胸每天在这里，其实也没有到这儿，但是会想每天哭啊！为什么要回去？现在更好，现在多厉害！对，你是一个妈妈，对，现在这样就是很好。是的，对，我觉得你还是跟以前一样漂亮，只能更漂亮。对，我也觉得。你觉得就你觉得，你为什么要笑？就是觉得说出来好像又有一点羞耻。就自己心里还是这样想的，但是说出来说有一点不好意思。对，就是对，一定要别人说出来，自己说好像又有一点奇怪。可是别人说出来了之后，又觉得忍不住想要同意他。你说的太对了。对，是的，是的，是的。这个视频你听懂了吗？如果你觉得这样的视频对你学习中文有用，你可以看更多我们的视频，你也可以用我们的免费的学习材料去学习怎么用视频学中文，怎么更高效的学中文。你可以在这个视频的说明里找到免费的学习材料，在小瓜 Chinese，我们帮你说一口流利的中文。